这怎么回事啊？看那儿！再过片刻，再过片刻。骆白明，家主走出迷阵了。周岩，不好，那个法阵在吸收昭妍的生命力。先请你守着昭妍，石方跟我上去阻止骆白明。法阵在消失。站住！昭妍怎样？看他们的反应，家主应还活着。好。200多年了，200多年了！干嘛？我们又没打算对他怎样。曹芳，不得无礼。解除血妇需亲族之血，越是至亲之血越是有效，否则只能以全族之血一试，舍一族而保一人，真是无情的多情人。血妇既然解了，照约定，你该把热海药环交出来了吧？自然。不过在那之前，可否容我先跟舍妹道个别？骆白明，朔玄姑娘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关你什么事？是你，齐呢？只要你们别轻举妄动，他便安然无恙。放心，你很快就能再见到他。昭妍，白明，你终于如愿了。是啊，我终于解开了与热海的血符，终于毁掉了骆家。方才你将自己的修为给了昭妍，也还是如20年前一般，是个无聊的白痴妖怪。彼此彼此。你说完了没？久等了，走吧。站住！齐呢？别急，你们很快会再见的。刚才你为了家主强行终止术法，不会毫无后果吧？无所谓，我最想要的已经得到了。
爹。我取到妖怪的内丹了。哼，这并非内丹，而是妖怪用自身修为炼成的丹药。哪个妖怪这么白痴，真肯将修为给你？我与那狼妖约定，他给我半生修为救我的女儿，3个月之后我会回去，让他吃了我。若是此药能成功为昭妍续命，我死了也值得了。你得失约了。什么意思？这丹药中的妖力无法为我所用，看来只要天谴仍在，我便无法从他处补充生命力。你尽可让昭妍服下另一半丹药一试，恐怕直至他身死，这些妖力也不过是白白消散罢了。这该死的九泉天谴！洛望平，若我告知昭妍，他作为洛家双子之一，注定早逝，是因为我占据了他无缘的兄长的躯体，借取他的寿元，偷生于世，他还会待我这般亲善吗？他真的是将你当成自己重要的兄长，难道你心中就无半点亲情？啊？哼哼，亲情，我首次借命重生后，便告知族中长老，血父热海有违天道，洛家与我都会遭受天谴。你猜，他们作何反应？为防我解除血父，使得洛家失去热海水源，当时的家主，我第一世的兄长，当机立断，将我格杀。洛望平，你是一个聪明人，可替无法离开洛家的我做许多事。迄今为止，你是个不错的盟友。你先离开吧，我有新想法，会再告知你。希望我们能一直愉快合作。昭妍，昭妍，别躲了，我知道你在。不在，我不在。哼，不在，我不在。还好吗？没事。太惨了。我们先把尸体抬进屋吧，免得他们暴尸在外。
今朝，刚才朔玄姑娘也出现了，没想到余族竟然也和横道众有关系。要不，你先去天境之海看看吧，这里有我们就够了。赵岩被邪术吸取了不少生命力，先清为救赵岩，也消耗了不少功力。我不能在这个时候丢下你们。可是，要是我觉得其有危险，刚才我死都会去追那个女人。可是从之前的状况看，他们并不想伤害其。而且，其不在，我们也没法感应到天清之海的位置。骆埋明也跑了，我们现在最好的选择，就是守株待兔，等他们再回来，抓我。说起来，你到底看上那个凶巴巴的海马女哪一点？就因为你当初不小心撞见她洗澡？啊，那个，我朔玄姑娘好像从来不会迷惑一样，总是笔直的往前走，跟我完全不一样，很耀眼。是吗？还有人活着！啊，快抬进来！这不是昭妍的小堂妹吗？刚才我们出去收拾尸体，发现她倒在骆掌柜尸体旁。她应是伤心过度以致昏厥，待会儿我给她施个安神助眠的法术，让她休息养身。庄里情况如何？大半个庄子的人都死了，该死的骆埋明！我估计2、3天内，银辉堡那边就该有人得信，来找骆埋明寻仇了。骆埋明施法时穿的是男装，而那塔楼的钥匙又仅有家主一人持有，昭妍很可能被误认为是凶手。以现在的情形，咱们有理也难说清。等收拾完尸体，咱们就离开，之后再设法证明赵岩的清白。其在横道众手里，骆埋明也跟他们有关系。可恶！横道众到底想做什么？骆埋明，凶手，给爹报仇！迎统领和祝宇君上就在前面。朔玄姑娘，热海血妇已解，将回归天命由一而动。不知君上可以有复案？之后要如何确定热海所在？少拐弯抹角，你想说什么？当日我与君上一同胁迫赢旭威交出解除血妇之法，他对我也有芥蒂，不过迫于我身怀热海而无可奈何。听闻妖魔一向一言九鼎，君上若能保我安全，在下自当投桃报李。两位在聊什么？在下只是有些好奇，余族究竟要热海何用？骆公子，这与阁下似乎已无关系。吾感受到了其的气息。我担心
他在之前与阴龙的战斗中有什么损伤，因此带他回来仔细检查。大哥，洛公子的事已经办妥了。喂，快把药环拿出来！君上竟可以验证一二。君上，依照约定，热海药环由我们横道众保管。您想违约吗？硕玄，银货2器，我告辞了。清妃，送洛公子一程。好。玉界书位于绝顶高峰之上，在下确实需要人送我下山。不过横道中的飞行机关，我还是敬谢不敏了。不知君上可否送在下离开？都安置好了吗？老婆，爹，娘，孩子，不要乱，都去确认下各自亲人朋友的情况，还有，都找洛昭言那个杀人狂魔。糟糕，昭言果然被误会成是凶手了。快走，寻仇的人来了。那个姑娘怎么办？她也是受害者，应该没事的。飞行器留在云岚石上了，此处不好下落，得寻个空旷处。哎，这有人！你们是什么人？是不是洛昭言的同党？他在哪儿？快说！我们，你们也是来找洛昭言算账的？我们的朋友来参加洛家大祭，结果中了邪法，昏迷不醒了。是个女人。那次难得回乡参加大祭，谁曾想，竟遭此横祸。哎，别动。跑出来的人说，中了邪法的人都死了。他怎么还活着？听说洛昭言有个孪生妹妹洛埋明，你让我们看看她的脸。对，把她的脸转过来看看，不然我们就自己动手了。好，好。贤卿，召集会召唤云岚石，准备动手。哎，我找到个人。洛姑娘，这丫头叫洛宁。以前就见他老跟在洛昭言屁股后面，刚才我是在洛家客房找到他的，说不定他知道些什么。来，起来！装什么死？住手！长得跟洛昭言好像啊，他一定就是洛昭言的妹妹洛埋明。没办法了。云兄，别动手，放我下来。昭言，别犯傻。对呀，人又不是你杀的。必须有人给他们一个交代。到底是昭言呐。各位，我就是洛昭言。啊！
方圆百里，谁不知道骆昭言是男的？快说，你哥在哪儿？我确实是骆昭言，之前因为一些原因，方才以男装示人。这次血案，我没能及时察觉阻止，罪该万死。洛宁他也是受害者，还请你们不要为难他。我发誓，一定会擒住凶手，亲自与他做个了结。还请你们相信我。少废话！老子的老婆和儿子都被害死了，我先杀了你，再找骆昭言算账。对，先杀了他！看好他，别让他莽撞。先请。昭言，我已经成全了你的骄傲和任性，现在该我任性了。昭言说会给你们一个交代，便定会做到。各位请回。呸！各位请回。你，老子跟你拼了！老子是个男人，不能让老婆儿子死得不明不白。对，跟他们拼了！人类啊，真是可爱。不过，若再纠缠不休，我也只好……好热闹啊！这是谁啊？什么人呢？满明。骆蛮明，你这个凶手，是携手害死了骆家这么多人。其在哪里？何必着急？你很快便能再见到他。他是骆蛮明，他真是骆昭言。当时楼上那个人的衣服，确实是跟他的比较像。是邪法杀人的，到底是哪个？跟赵岩哥很像的女人，是陆埋明。报仇！想那么多干嘛？两个都杀了，反正他们是兄妹。这次的血案，8成两个人都有份儿。对，杀了他们！杀死一个无辜的人，难道便是你们所谓的复仇吗？你回来了。我回来了。你为何回来？你猜？我不敢猜。无论如何，你害死了这许多无辜之人。杀人必须偿命。偿命？你真能对自己的亲人下得了手吗？何况我还是你唯一的兄长。这庄里的人真的是你杀的？不错。你这个畜生！方圆数十里，都仰赖骆家的水源生存。你们可知这些水源从何而来？是骆家先祖以骆家双子必定早逝为代价，换来了这不洁水源。你们理所当然地安坐在骆家双子的尸骨之上，所饮是骆家双子之血，所食乃骆家双子之肉。请问，骆家双子可是天生亏欠你们？别说了，你可怜他们，乐意为他们牺牲生命，我却不然。就算你们的遭遇悲惨，就算你们带来了水源，难道就可以杀人了？没错，我管你有什么原因，老子只知道血债血偿。好，血债血偿。
我所流的血，你们昨日偿还的，确实还不够啊！杀人凶手，去死吧！白明，白明，我杀错人了！白明，白明！恭喜你，手刃大仇。是你杀了我爹！我的昭言是个天真正直的傻瓜。别过来！我不想杀你，你是昭言哥，你要为他杀我，你跟他是一伙的，你也是杀我爹的帮凶，你也是凶手，骗子，骗子！南明，你不要死，你不会死的。别吓我，我好不容易才能死，何况杀人者人杀之。白明，对了，人海是生命之力，是不是能救你？人海守护是你了，昭言。罗家的天谴结束了。我很累，想休息了，只可惜你画过的那些风景，我本想以后与你一同去看。来生我陪你看尽天下风光。啊，他死了！呸！让他死得这么痛快，真是便宜他了。赵亮，凶手已经死了。爹，我给你报仇了，我给你报仇了。为什么回来？一原计划，我们应是找个偏僻村落暂且隐居，等风头过后再回来寻家主。劫富之术被终止，热海虽已回归天道，我的生命却所剩无几。既如此，不如死在最该死的时候。你真的只要死就满足了吗？我自认是个很贪心的人，很贪心。待时机到了之时，将心交给他们。临死还不忘算计人，你早点死了也好。
来生再见。来生，我的魂魄已被天谴扭曲多年，解除血缚又未尽全功。来生，保重。这件事，就算这样告一段落了。凶手骆埋明已经死了，难道他们还想追究昭妍的责任？就算他们想，他们打得过我们吗？那个洛宁姑娘杀了骆埋明后就一直那样。刚才有几个人回银辉堡时想把她带走，可她一动不动。昭妍准备怎样安置她？先把她送去银辉堡，拜托骆家商行的伙计们照顾。昭妍说去收拾东西有一会儿了，我去看看。昭妍，那边是埋明的密室，埋明的秘密应该都在里面。想了解骆埋明究竟在想什么，却不敢进去。贤卿，埋明昨日与硕玄他们离开前，对你说的那些话是什么意思？方才你将自己的修为给了昭妍，你还是如20年前一般，是个无聊的白痴妖怪。不过是件小事。20年前，我偶遇一名男子，他被一只虎妖追杀，误入了我的山林。我打发了入侵的虎妖后，本想抛下那男子，让他自生自灭，他却忽然恳求我将内丹借给他，让他去救他的女儿。原来他的女儿命定早逝，他想尝试用妖力来延长女儿的寿命，这才以凡人之躯深入妖魔之地。我觉得有趣，便答应将我半生修为炼成丹药给他，但3个月后，他必须拿自己的命来偿。但是他失约了。我活了这许多年，早已鲜少在乎什么，只觉得人类果然如此啊。倒是那个虎妖睚眦必报，趁我修为大减偷袭我，害我欠下了韩将军一条命。然后许多年后，有一日得知小秀儿来了西域，我闲来无事也过来游玩，不想竟遇到了那个得了我修为的女儿。是这样啊。昨天我梦见了小时候的事。爹有一次出门好久，一回来便急着找埋明。我觉得他偏心，跟过去想偷偷吓他一下。就在那天，我知道了骆家血赴热海之事，埋明魂魄因此被永囚于此，而我被埋明借命，注定早逝。后来
爹为了救我，试尽各种丹药术法，早早便过世了。那时我很害怕，我真的很喜欢埋名，可是我却已经开始恨他了。于是，我求埋名，帮我遗忘了借命之事，让我把双子早逝只当作血妇热海所遭天谴。直到昨夜梦中，方才一起。原来如此，孤独了许久，忽然遇见一个人，宁可舍弃自己，也不愿舍弃你。因此，当时你才会为保昭言而强行终止术法吗？骆麦明。埋名同我说过很多次，他要解开与热海的血妇，毁灭洛家。而我总是说，牺牲我们，为周遭百姓留住水源也无不可。说我不怕死，只想留下活过的痕迹。不是的，其实我是太害怕了，又觉得不可能找到解咒之法，于是骗自己说我不在乎，抛下埋名独自面对我们共同的命运。埋名杀了许多人，他罪该万死，可是这世上只有我一人是没有资格谴责他的。那便用你的余生去为他赎罪吧。贤卿，你的修为大概是没办法还你了，抱歉。那你便用一生陪我吧。数百年修为换你数年光阴，我可是亏了呢。不如便连你的下辈子、下下辈子也一并赔给我吧。对不起，我现在没法想这些。好，你慢慢想。反正我最不缺的便是时间。我会好好想的。这些都是我画的画。埋名无法离开热海所在，我便告诉他，我会把我看见的风景画给他。这是我去落日部时画的大漠落日。这张是我第一次到中原时画的中原城镇。连这张都还在，这是我画的第一张图，好像是去金翠洲抓鱼时画的。这些墨团应该是树丛吧。好烂，这是虹兮复兮，无心念之。这并非昭言的字迹。骆麦明，你果然。我的画，他全都好好的珍藏着。埋名回来之时，
我便隐约地意识到，他急于解除血妇，或许更多的是为了我。埋名可以不断借命重生，昭妍却只有一条命。贤清，我要努力活下去，带着埋名的份儿，一起活下去。好。原来是这样。这2天让大家担心了，尤其是月兄。月姑娘还下落不明，你却受我拖累，不能前去寻找。昨日我也未能向埋名询问线索，真是抱歉。我现在毫无线索，本来就只能等着他们来找我，在哪儿等都是一样。葛清飞和骆埋名说过，我很快就能再见到齐，我等着。藏风与埋名一向形影不离，昨夜却没与埋名一起回来。他已经离开这里了吗？我们先送这姑娘去迎辉堡吧。小宁，小宁，我们先去迎辉堡的商行好吗？我想先请商行的人照顾你，我还有些事要做。办完之后，我会用我剩下的时间补偿你。走吧。